分钟学风水。陈老师，听说卧室门口冲冰箱很容易生病，这是真的吗？古代并没有冰箱，所以这一条风水禁忌很明显是现代的风水师编造出来的。他们会说，因为冰箱打开，里面的冷气流进卧室，所以卧室里面的人容易生病。冰箱和卧室的门有一定的距离，冰箱门打开对到卧室的温度是不可能改变太多的。老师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做过一个实验，我把3张椅子分别摆在离冰箱50公分、130公分、210公分，然后我分别测它冰箱还没有开的时候及冰箱打开3分钟之后的温度。好，那我测出来结果是这样子：22.4度、22.4度、22.5度、21.7度、22.3度、22.5度。好，我们的床头一定会离冰箱至少130公里以上，所以如果只下降0.1度，那这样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变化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测的结果。